刚削一组星而已。啊，我想说开龙科应该是不管是什么盾都直接打过去了，怎么可能开龙科还打不死？真的是太瞎了。因为你们一定也会觉得，哎，开龙科感觉就是稳过的嘛，对不对？谁知道干，居然打不死。刚刚攻击度太少了，对啊，应该是这个，太小了。因为那符石转换了之后，其实我也不知道哪一个珠子是哪一个珠子，看不懂。压力盾，八关六 C 哦，这边懒得转了，直接开一个。聊天室又在那个吵架了，是不是？啊，我的台怎么每次开台都在吵架啊？是我的问题吗？真的每次开台都会有人在吵架，是我的问题吗？这边的话，有点怕打不死。这个地方我看一下，谢谢洪凯迪，这边不晓得还能多几次，终于有一个比较实际一点的人了，他说的话真的是真理啊，真的不知道还能抖几次啊，各位把握机会啊。
把握机会。来，又来到这个地方了，各位观众。哎，不是这里，下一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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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妈的，差点撞到！你们有看到吗？我刚刚差点撞到那一颗上面的染色体，哎，哇，吓死我了！真的是吓死我了！我刚刚一个刹车，有看到吗？有看到吗？哎，这是啥？这边的话，我看一下。下一关要开那个哦，这边可以直接开了，这边开。谢谢小马，谢谢小马的赞助。我刚刚一个刹车有看到吗？你们没有看到的去回放，我刚刚差点撞到，差点撞到。把握机会，这边两次旁背。那我跟你讲，这边下一关是81，然后会有迷惑腐蚀。然后我们要留木珠嘛，对不对？但是留不止留木珠，我们还要寄火珠啊，不然等一下伤害珠、攻击珠不够就 GG 了，好不好？我们这边打死他之后寄木珠跟火珠的位置。木珠跟火珠，木珠跟火珠的位置。好，木珠跟火珠，木珠是暗，火珠是木。干，火珠也太少了吧！木珠是暗，火珠是木。木珠是暗，火珠是木。干，火珠太少了。火珠太少了。火珠才四颗，这打个屁啊！木珠是暗，木珠是暗，木珠是暗，木珠是暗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。好，开防备。感觉打不死，应该要打两次。再打两次，没关系，就当做洗技能。精算师打两次，我看一下。这版面的话，这一场到底会不会过？我也很想知道啊。再来的话是，哦，这个地方。非常可怕，非常可怕，这地方真的超可怕哦！直接来啊！完美啦！大家完全没有天降。好，我们这边要从这颗最角落的这颗哈，最右下角那颗拉出来。这边的话其实可以挡的，这边是可以挡的，我们补可以补回来，好，我们这边开一次旁背可以补回来。两组星补了回来吧，
两组火。好，补得回来，没有问题。看一下齁，一回合这边可以开，那下一回合还有一只庞贝，下一回合还有一只庞贝，下一关是两秒转珠，这边可以开一次，血量是1500万。欸，不行欸，等一下，这个是怎样？我问一下，哪一颗是可以消的啊？这是不是还要再两次？又消了两次，好，又消了两次，我懂了。干，这要怎么消啊？又消了两次。又消了两次哦，右下拉到最上面，右下拉到最上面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好像是哎，你们聪明哦。右下拉到最上面就可以两次了，对不对？右下拉可以往左下动，右下往上三格，右下往上拉到底就可以了吧，对不对？这样子就好了，这样子左边还有一个叠珠火珠下来会消掉，没错。就是这样子，哇！观众都比我还强，观众都比我还强啊！马上可以看得出来了，太猛了。这边的话九 C， 这边的话开个庞贝吧，如果没庞贝就开主角啊！天降！有。好，再来又来到最靠北的地方了。这个版面我觉得可以，各位观众，这版面我觉得可以，水火木光暗都有，而且版面非常好。这个再没转到，真的说不过去啊，对不对？我看一下，这个版面很棒，各位。我看哦，水光暗，水光。这版面真的好哎，这不用开眼球，这我觉得直接打。这个木珠已经有叠珠了啦，这木珠已经叠到了。直接来喽，不用开眼球，我觉得。来喽，这一回合开龙科，如果打不过去，我们再开眼球。刚刚的版面好，所以我就不想开眼球了。好，这样应该够了啦，因为还添加一组火珠，可以完全够。这边的话，注意就是攻击珠太少的话，可能打不死。刚刚就这样死过一次。好，我们这边来到王冠哦。然后王冠第一条血就是做球给庞贝嘛，哎，我眼球还在，这样几乎可以说是已经通关了啦。这样可以说是已经通关了啊，忘记关那个剑齿虎，但是没关系。我们第二关的话，剑齿虎会被消除掉。然后这边只要注意吼，木珠不要两颗相连。这边我们只要注意一个重点，木珠不要两颗相连就可以过了，因为不能手消木。好，木珠把它全部切开，各位。应该没有了吧？
好啊，那过了吧，不用砍频道了，不用砍频道了。不用砍频道了。48C。好啊，通关防备。欸，带着蓝色体盾打也是不好打的啊，各位。两个蓝色体盾啊。差点退出 YT。